女孩正在专心创作，头顶上忽然响起一阵咚咚声，她抄起一根棍子，愤怒地捅了几下屋顶。可那阵咚咚声不仅没有停下，反而还变本加厉了。女孩的心情越来越暴躁，偏偏这时楼下邻居打来电话，让她不要发出咚咚声。女孩正想说声音不是自己发出来的，楼下邻居就已经挂断了电话。咚咚声一直持续到了天亮。她本以为折腾完这一晚后，楼上就可以安静下来了。然而到了第二天晚上，除了咚咚声，还有其他奇怪的声音响了起来。小美摘掉耳机仔细一听，那似乎是一阵阵冲水声。她愤怒地站了起来，拿着棍子戳着屋顶，但那道声音反而越来越大了。小美又耐着脾气忍了一晚，第二天天一亮就来到楼上，在楼上邻居家门上贴了张字条。只是她发现楼上的门并没有锁好，于是便轻轻扒开了那条门缝。계세요？아무도 안 계세요？小美好奇地走进